本期话题：远志的功效。黄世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老年病科主任医师。一方面它具有镇静安神，另一方面呢，它能够改善神经系统的功能，提高记忆，所以呢，这是对失眠啊、多梦，还有就是心情不好，这些都是可以用远志治疗的。另外呢，它具有呢祛痰消肿，它对比如咽喉卡痰不利啊，或者是咳嗽咳痰这种干咳痰都可以用远志祛痰作用。另外消肿呢，它对咽喉疼痛或者乳房胀痛一般常用的远志，它具有消肿作用。现代药理研究呢，它也是对中枢神经系统呢具有镇静安神、抗惊厥。那么同时呢，对心血管也有较好的作用，比如说对心血管就有强心啊。改善心律失常这些，另外就是说它具有抑菌抗菌作用。总体上，它主要还是安神益智、祛痰消肿。